爱情对过去的我来说，一直是不敢去尝试与接触的。有人说，一旦你遇上了爱情，你就会发现它的美好，甚至是深陷其中无法自拔。说实在，在我的感觉中，这都是夸大说辞罢了。但是这种感觉，就在遇见到他之后，一切都改变了。爱情不像是冷冰冰的怪兽吞噬我的心，反而像是一股暖流流进我的生命中。这一切的改变都要从那时候说起。我是陈哲，一位即将毕业的大四生。我不相信爱情，更不用说是一见钟情。虽然我修完了大学所有的学分，但是唯一没有修过的，就是爱情学分。老天也真的很不公平，为什么看似平凡的男生，却可以交到这样的女孩？哎，你问我为什么要这样想，那让我来回答你好了。学长，我其实暗恋你很久了。学长，So good, 你看到了吗？我就这样度过我大学四年。毕业了，即将去美国，再谈的日子也只剩下最后的两天，该做什么好呢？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哎，顺其自然，好好享受一下这最后在台南的日子吧。
就告诉过你，这种东西照我说的做就好了。你不听，你看，现在要怎么办？表格弄得乱七八糟，你要我说多少次？你现在回去给我重做。我是疫情，一位迷糊的女大生，大家都说我是少根筋，可是我觉得这样很好啊，至少我很单纯嘛，只是偶尔会出一点差错而已。不过没关系吧，至少我觉得生活得很快乐啊，有什么不好？唉。你没事吧？你还好吗？面子给你。那不然这样子好了，我明天带你去吃个东西好了，就当做是我给你个赔罪。
大学毕业了，你有打算要做什么吗？要做什么？你呢？那你想做什么？我其实明天就要去美国了，就是希望五年后可以取得 MBA 的学位，回来协助我爸的事业。那你呢？你想做什么？其实我昨天会哭，是因为我被老板骂了。所以那天不是我的关系哦。嗯，不是。其实我一直想当个小说家，因为当小说家可以天马行空的活在自己的世界里。嗯，真的吗？嗯，真的啊。你看那边，准备走喽。我有个想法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们五年后的同一天约在这棵树下见面好吗？嗯，好啊。那我们走吧。现在